大家好，我是阿 test。今天的视频起因是一条私信，我刚发布第一期视频后的第3天，收到了一个零粉丝的零关注无头像2级号的私信，问我有没有兴趣聊一下抖爱。这人如此大胆，竟然在 B 站聊其他平台的合作。来，我们微信聊。在断然拒绝之前呢，我听了他的陈述，他说他是做抖音 MCN 自媒体的，有流量扶持，可以解决视频时长限制。等等 ，MCN 是什么？不对，再见。正当我陷入沉思之时，电视里央视播出了一则网红经济带动 MCN 井喷的新闻，身边一些基金业的资本大佬也在讨论 MCN， 于是我决定一探究竟，看看 MCN 到底是个什么玩法。不挖不知道，原来视频网红已经形成了一整套的完整产业链。曾经眼里的网红 UP 是幽默的独立人格，不曾想到你看到的风趣，也许只是资本的意志。为了做这期视频，我查阅了大量研究报告、行业报告、工商资料、华尔街日报、上市公司公告、公司官网、裁判文书网，甚至是招聘信息网，打开了资本层层嵌套的公司企业库，也向资本大佬咨询了 MCN 的千层套路。本期视频将带你窥见网红经济背后的资本和那些不为人知的故事。这里各位小伙伴先在弹幕上猜一猜，下面哪些网红背后有资本支持？答案会在后面揭晓。我们还是从故事的起因 MCN 开始。MCN 是 Multi-Channel Network 的简称，直译就是多频道网络。MCN 诞生于美国，是 YouTube 和视频创作者之间的中介机构，聚合众多视频创作者的优质内容，也就是 PGC， 再集中通过平台或广告商变现。国内早期 MCN 也确实是内容聚合平台，以微博、微信图文短视频内容运营为核心。早在2016年就有一篇券商研究报告，颇具前瞻性地指出了 MCN 将成为网红产业链资本的切入点。文中指出，从年销售过亿的网红电商，到近日 Papi 酱获得1200万融资，并将在本月首次开始广告拍卖。大大小小的网红们通过吸金变成了吸金。从网红到网红经济，背后既有网红们强大的变现能力，也展示出商业模式的变革。另外，文中所说的 Papi 酱获得1200万融资，指的是 PapiTube， 同样也是 MCN， 视频后面会提到。2019年12月23号，蓝鲸财经发布了一则新闻：金瀚青22岁 ，B 站拥有近700万粉丝，20岁获高商资本投资。我操，原来金瀚青2017年就被资本盯上了。2018年初，金瀚青获得了来自高商资本领投维列资本背后管理咨询跟投的天使轮融资。拿到投资后的金瀚青，在2018年深耕了1整年的内容，这也为他在2019年的爆发打下了坚实的基础。全网首和82年拉菲的视频，开启了他爆发的起点。名字商标抢注事件也为他吹了一把东风，花50万盖希望小学，更是进一步提升了风评。从这篇采访来看，金瀚青的创作依旧是自己的团队在操刀，并没有被资本干涉。谈到收入来源时，金瀚青表示，除了广告，还有电商带货业务。B 站、西瓜视频、今日头条、百度等平台都有流量激励政策，也能解决公司的生计问题。所以看来高商资本更像是单纯的财务投资，而并不是 MCN 的经纪人玩法。不得不说，直接被资本看上的瓜子一手 UP 主，没有中间商赚差价。采访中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信息，被问及对 B 站做原创内容新人 UP 主的建议时，金瀚青说，除非你身在某个 MCN 机构或者被投资了，不然你将1-2年的时间浪费在这上面是不行的。你最好先把它当做业余爱好。我操！根据这句话，我不禁揣测，那以视频为生的 UP 主是不是或多或少都被 MCN 或资本看上了？这里我想起敖厂长曾经在某期视频中说过，当你发现某一天你的投稿点击率开始有了大幅度增长的时候，当你猛地发现你的关注量达到了20万的时候，就会有一个神秘的组织找上门来，问你要不要恰饭。想到这里，我开始疑惑，这个组织是平台，是 MCN， 还是资本本身？我们再来看看敖厂长2019年10月发生的恰饭翻车事件。敖厂长会定期出囧的呼唤番外篇，通常是带货的视频。对于恰饭 ，B 站小伙伴接受度越来越高，因为总是要恰饭的嘛。只是这一期所介绍的大圣归来同名游戏实在是太烂了，很多网友购买游戏后口吐芬芳。这条视频也遭到了网友的强烈抨击。后来敖厂长发布了道歉动态，表示十分难受，十分后悔。但受限于白纸黑字的合同，视频要达到推广效果，而且要跟合同方确认后才能够删除稿件，擅自删除会产生违约。本以为事情会以道歉动态画上句号，突然网友开始疯传敖厂长这期恰饭合同价值60万，看到一期视频就能赚普通人1-2年收入的消息，网友恶评更甚。3天后，敖厂长发布了一条澄清动态，说不会因为这期视频得到1分钱，合同是跟平台签，每个月领取固定工资，自己只是要按合同完成每个月1期的番外视频配额。难道这就是敖厂长在前述视频中所说的出卖灵魂的合同吗？这里无法判断敖厂长是跟视频平台还是 MCN 签的合同，但可以肯定的是，目前的环境中
MCN 和视频平台都对视频创作者有一定的掌控，只是平台策略不同 ，MCN 对平台的选择也不同。以抖音为例，在发展初期，抖音是排斥 MCN 的，想自己掌控头部网红，为平台稳定供给视频内容。但随着平台越做越大，自身力量难以覆盖众多视频创作者，于是对 MCN 敞开了怀抱，分割了大部分视频创作者，由 MCN 运营管理，自己仅对 MCN 提供流量，并提出视频带货、视频数量的种种要求。快手平台同样是鼓励 MCN 对视频创作者进行管理和引进，开通了 MCN 报名网址，并每月评出 MCN 影响力榜单，一套网红产业链逐渐成型。接下来，我们就重点扒一扒那些知名的 MCN， 看看这些 MCN 背后的资本和推手，都有哪些网红被 MCN 所支配。先来看 MCN 上市第一股杭州如涵。打开如涵的官网，网红气息扑面而来，网站上一众 KOL 全是清一色的网红脸。先解释一下什么是 KOL。KOL 是 Key Opinion Leader 的简称，翻译过来就是关键意见领袖。在营销学上被定义为拥有更多更准确的产品信息，且为相关群体所接受和信任，并对该群体的购买行为有较大影响力的人。当今最热的 KOL 可能就是李佳琦了。继续看如涵，从官网旗下红人货架来看，如涵的主战场是微博，主营业务是网红电商。如涵赴美上市之前，曾在新三板挂牌。为了弄清如涵的玩法，我们先看如涵当年的公开转让说明书。如涵的前身叫做苏州克雷爱工贸股份有限公司，主营业务竟然是从事自营和其他品牌基础化妆品和美容配件的批发销售，主要产品是名为百参的洗发露、洗面奶等洗护用品。看起来高大上的如涵原来是干这个起家的。在风险提示中，公司提到了网络购物带来的竞争风险，真是感叹，长大后我们都变成了小时候最讨厌的人，连公司也不例外。2016年8月，公司将名称从苏州克雷爱工贸股份有限公司变更为杭州如涵控股股份有限公司，经营范围也从化妆品、美容配件的组装、生产、销售变成了实业投资、投资管理、企业资讯管理等业务。2016年底，公司完成了一次增资，冯敏、陈思佳夫妇成为了如涵的实际控制人。其实，在2016年初，公司就开始 MCN 布局了。整个2016年，公司设立了近10家子公司，全部与电子商务、文化传播有关。在其中一则对外投资公告中，竟然看到如涵子公司与一家广告公司和何炅共同设立了上海大美时尚互娱网络科技有限公司。原来在我们对 MCN 都没有概念的3年前，内测玩家已经纷纷入场。再来看如涵2019年赴美上市的招股说明书，公司前身韩一 e-commerce 由前文所述如涵控股设立，为了在美国上市，公司设立了一系列 contractual arrangement， 也就是结构化安排。简单讲就是俄罗斯套娃了。上市主体设在开曼群岛，中间主体设在香港，经营主体设在大陆。为了避免大陆公司赴境外上市的一系列政策障碍，大概就是穿几件马甲，人就不认识你了。大家感兴趣的话，以后可以专题讲一下。我们再看公司股东，公司股东中赫然出现淘宝中国控股有限公司以及联想杨元庆设立的君联资本。我操，作为一家以网红带货为主营业务的公司，有产业资本站台，还愁眉销路，旗下 KOL 还愁眉流量。在产业资本面前 ，KOL 是 MCN 的工具人，你也别50步笑100步 ，MCN 又或许只是资本的工具人。接下来再看看杭州微念，同样是先看官网，打开官网又是网红的气息扑面而来，往下翻立马就能看到网红中的网红李子柒。微念的 KOL 看来是比如涵更多样化，排在第一列的都是美食类等等。这个是赵丽颖，我操，原来是天王嫂，不好意思，我脸盲。再往下看，从 IP 孵化到内容拍摄到资本通道，厉害呀，全产业链覆盖，合作伙伴涵盖主流媒体和电商，就是哪个都点不进去，难道是网站预算有限？再来看看微念的股权结构，首先看到的是公司控股一家四川子期文化传播有限公司。点开这家公司，发现注册资本100万，一个叫李佳佳的人持有剩下49%的股权。这里完全可以推测，李佳佳就是李子柒。不知道李佳佳的这49万是现金出资还是劳务出资或其他方式，但可以肯定的是，李子柒已经深度跟微念绑定在了一起。毕竟杭州微念已经于2017年10月28日申请注册了李子柒的商标。如果李子柒想单飞，那必定也是一地鸡毛。这里也再次从侧面印证了金汉卿并没有受资本过多的商业干预，不然也不会出现商标抢注事件。我们再看股东，大家记住这个广州卓氏成长股权投资企业，就是这家企业引出了一段资本市场传奇，那就是星期六的股价暴涨。没错，就是002291、000524、002467、002582那个出轨段子中的星期六。新浪财经1月8号发布了一则新闻，被李子柒挽救的中国女鞋第一股从净利暴跌1789%到12个涨停。文中提出，天眼查发现，李子柒团队的大股东杭州微念科技有限公司背后有星期六大股东深圳市星期六投资控股有限公司的身影。这一关系让星期六成为李子柒概念股，助其股价迅速爆红，也可见李子柒本人在资本市场的影响力。这何止是爆红，这是要上天呢！我们回到刚刚那家广州卓氏成长股权投资企业，文中所指李子柒团队的大股东杭州微念科技有限公司背后就是这家公司。有意思的是，广大投资者纷纷认定星期六与李子柒利益高度相关，还有投资者向董秘
建议星期六加强对李子柒、李佳琦等顶级主播的孵化或直接并购。我操，好有道理。跟李佳琦有什么关系？星期六董明默默地回复了，公司并没有投资广州周氏成长股权投资企业。我们把股权结构图进一步打开，可以看出是星期六的母公司投资了这家企业。从股权关系来看，星期六跟微念是叔侄关系啊。按照少得可怜的投资比例，这怕是5代远房叔侄关系。难不成星期六还能等着远房侄子来孝敬？要真说星期六跟网红经济有关，那也是2019年初公司收购了遥望网络。遥望网络2019年连续签约了王祖蓝夫妇和张柏芝作为 KOL 进行直播带货，在2019年5月、6月、8月均为快手 MCN 影响力榜单之首。可收购在2019年3月就完成了，12月才开始暴涨。到底是投资者反射弧长，还是这就是特有的 A 股市场，亦或是背后有什么见不得人的勾当？这里先不做讨论。再来看看美万，美万的官网上没有旗下 KOL 的介绍。那我们换个思路，去招聘网站搜索公司招聘信息，看到这个大家就知道公司头牌是谁了。下面还有招李佳琦新闻编辑和李佳琦段子手的，咱们点进去看一下。本科以上学历，3年以上新媒体运营经验，擅长美妆护肤类内容优先，留学海归优先，自己玩 ins 小红书优先等等。你们到底是要专科还是本科？而且这些要求好像没有提段子手啊，不应该是要求急走急停，满嘴跑火车吗？言归正传，再来看看股东。通过层层穿透，藏在套娃里的是一个所有人都熟知的名字，难怪他跟李佳琦 PK 卖口红是这么淡定。我卖的算我的，你卖的还是算我的。同为股东的还有胡海泉和微博旗下基金，只是持股比例都远远比不上马云。李佳琦作为美万的头牌，不仅创下了吉尼斯世界纪录，还上了12月9号的《华尔街日报》。一起上报的还有他的 Non-Stick Pen。有意思的是，报上用了 Hawk Products 而不是 Sale， 意为当街叫卖。WSJ， 你已经忘了当年被 PewDiePie 粉丝黑入系统的恐惧了吗？关于李佳琦还有一件更有意思的事，1月5号，李佳琦在直播间 Hawk 麻辣香肠是上市公司金字火腿旗下产品，当天晚上5分钟狂卖10万包以上，总计销售额突破300万元，累计观看人次1677万。更让人想不到的是，第二天金字火腿股价一路上涨，并最终以涨停收盘，市值增长5.48亿元。我操，这里我推荐以后李佳琦卖哪家上市公司的东西，大家就买哪家的股票。赔了别找我。其实早在2019年10月，金字火腿连续发布了2则有关减持股份的预披露公告，实际控制人等你在6月内合计减持不超过5.25%的股份。而在1月5号直播的时候，减持尚未完成。难不成这是一场抬高股价、高位减持的阴谋？关于这件事情，监管机构的确出具了关注函，金字火腿也斩钉截铁地回复了，没有阴谋。其实星期六也因为股价异动收到了关注函，但因为偏离了本期主题，这里不深入研究。其实为了做这期视频，我挖出了网红经济的一片瓜田，比如李佳琦和美万有没有提前建仓金字火腿，金字火腿是不是操纵市场，星期六的暴涨与李子柒有没有关系，存不存在内幕交易。为了调查被遥望网络借壳上市的星期六是否被资本蓄意操纵，我还访谈了2位投资了遥望网络的资本大佬。调查 PuppyTube 时，我恍然大悟 ，Papi 酱的视频中为什么会出现周冬雨？太阳川河是什么背景？杨明又是谁？调查办公室小野时，背后 MCN 洋葱集团更名前叫做成都鲁娘和她的鲁妹们网络科技有限公司，到底是 MCN 控制着小野团队，还是小野团队牵着洋葱集团彼此走呢？前新浪游戏总经理、现新浪副总裁刘云丽又参与了哪些 MCN？ 旗下又有哪些网红？创业公司起诉蜂群的流量造假事件，又反映出 MCN 的哪些套路？蜂群不做 MCN， 投标深圳公安局警务保障部的网警项目又是为何？如果放在这期节目中讲，可能大量的时间都在跑题。如果你们感兴趣，我可以再做一期节目，专门来讲一下这些 MCN 和资本的故事。想看的小伙伴请扣1。看了这些头部 MCN 和资本背后的网红，不禁感叹，我国网红经济产业链也出现雏形，既有艺人得到鸡犬升天的励志故事，又有产业资本站在幕后的定向扶持。我国 MCN 机构已经突破6500家，行业正处于跑马圈地的过程中。除了少数头部机构外，腰部机构过于分散。随着电商平台、广告公司和资本的加入，行业可谓是鱼龙混杂。目前的网红经济也是高度依托于广告，80%的收入都来源于此。除了营销型和电商型 MCN， 泛内容 MCN 也在逐渐兴起。可以肯定的是，网红视频产业链将来会面临行业整合和洗牌。未来是 MCN 主导，还是视频平台说了算，都是未知数。但无论如何，网红或视频创作者只是整个产业链的最前端，行业背后的命脉都被资本牢牢把握着。视频创作者想要做大，不得不依赖于 MCN 和背后的资本，只能甘愿做资本的提线木偶。李佳琦曾表示，自己每次花5小时准备，直播6小时，最后4小时总结，一年365天，一共做了389场直播。到底是自己的选择，还是资本的压迫，亦或是这两者互为因果？只要身处其中，就会被网红经济大潮推着走。YouTube 首位粉丝上亿的网红 PewDiePie 在一段视频中表示，真的感到身心疲惫，将不再更新作品。YouTube 上喜剧组合多兰双胞胎兄弟也以需要保持心理健康为由停止更新作品。无论是平台、MCN 还是资本，
网红或视频创作者或许只是他们的工具人，当兴趣成了赚钱的工具，当爱好成为了谋生的职业，原来的心境早已不在。不过网红被推送、包装、引流后，也得到了粉丝的金钱和成就感，这终究是一种平衡的行业生态。就像游戏变成竞技，演艺变成生计，当行业蛋糕越做越大，多数时候你能选择的不是逆流，而是顺水推舟。要把创作从兴趣变成工作，从工作变成职业，再从职业变成事业，谁又能始终保持清高呢？感谢收看本期节目，咱们下期见。我们上油管搜一下灰儿子多兰。坑爹呢这是，说好的不更了呢。